为了节目的需要，肖军和肖玉光经常会外出，到没有被现代文明彻底改观的区域寻找传统。找回一道菜，就像找回一段记忆。江边烙是江边人办红白喜事啊，都要有那道菜，我觉得那个菜特别棒。点劲儿，现在重口味哦。江边辣是我们金沙江沿线的居民最喜欢的一道美食，它的用料其实是用猪的内脏，包括猪大肠、猪肚、猪心、猪肝。我告诉老师讲的，我的选择是哪个？西边海边的，去西边。买了哈边，哎，你贵买哈个楼的嘛楼呢哇，吃茶杯的也舒服呢哇。哎，说了，说土鳖山那个老些好多工人吃汤面哇，吃汤面哇。远的路是去海，奔大瓦路。江边办喜事的时候，他可能头一天晚上就把这个江边烙煮起了，煮的时间越长，它的入味就越好。都没什么配料，就是生姜、盐、辣椒、花椒就没了，最简单的配料，做出了最好吃的味道。啊，就是啊，就我一亩个嘞啊，一亩那个啊，我干嘛虚心？雨刷口来吐我把来死都俺把个块吞你我心底来你妈他谁哦来来为苦苦盼谁想